在318上呢遇到了一个免费的营地。大家呢都知道我是很少给大家分享我这个路途当中的营地的，但是呢，在新都桥的这个营地我一定要分享给大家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全免费，而且是有电、有水、有洗衣机，还可以洗澡。今天呢，我把老板也拽过来了，让老板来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营地的情况。我们家营地啊，占地面积2万平，2万平，这营地啊现在还没改造好。我们有住宿，有住宿有那个木屋别墅，有集装箱，有拖挂房车。目前我们家营地呢没改造好之前呢，免费，但是我们家旺季还是收费的啊。旺季的时候收费，旺季因为车太多了，你不收费的话，这院里啊装不下来呢，上百辆车。这可以了吧？现在是免费的啊，现在是免费的，就是7月份之前算是淡季。暑假之前那个都是免费的。啊，那个暑假之后会一个什么样的收费？暑假之后整个9月份还是免费。10月份啊客就太多了，车也太多了，你不收费啊，这挤不下来呢。啊，就算是改造好以后，淡季还是免费。哎，对，还是免费啊。啊，旺季的时候怎么收费？旺季我们家就最贵就20块钱，就床车、房车都是20，就收个卫生管理费，别的也不收。啊，那电呀、水呀都可以用啊，都可以用。然后我们看到这个，要是想在这儿就是不住车里，比如说想住在咱们这儿，有几种房间，我看见有这个房车，有拖挂房车啊，还有那个木屋别墅啊，还有集装箱，都够住。大概是个什么价格？我们家价格应该是在150至200之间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家空调3批空调哦，商业用电，一晚上就得光电费就得30多。那也是很便宜的。那旺季也是这个价格吗？旺季不是这价格了，旺季稍微浮动一点，因为旺季整个新都桥是一床难求。哦，这样的啊，就是那个价位就是随行就市了啊。所以呢，大家要来此生必驾318的呀，一定要选择淡季来。然后这个露营地呢，具体的位置就是在我们距离新都桥还有一点就很近了，就在新都桥，就在那个高德一导航就收到了。叫圣洁露营酒店。哎，对啊。大家如果来318自驾的话，一定要来这个营地来休息一下。